刀疤丹亚三陈小旺瑟维迪莫沃鲁比亚尼。他今生努力追求的那种天下太极的景象，终会实现。哲学《周易》中的阴阳理论为根基创编的拳中，作为思想，太极已有几千年的历史了。可以说，太极拳是中国易文化的身体表现，较好的把技击和健身养生的方法结合起来。外家呢开始注重外形，内家呢开始就注重内变化。说由内不能达到外也不成，就是气不本之身，虚而则不实，不行于骚结，实了仍虚。你在里边转，你要用了达不到手上，你要用肘了达不到肘上，实了仍虚。他也要由内及外。跟我父亲学拳，开始就学老架，练了3年老架，后来呢10岁以后离开父亲，后来58年伍佰呢退休回来跟我伍佰学。老架、炮锤、枪刀、剑棍，普通的推手都跟伍佰学了。后来呢，书回来教的新架，新架1路、2路、擒拿和一些用法。陈氏太极拳刚柔相济，快慢相间，它套路中的窜、蹦、跳跃动作，几百年来始终如一，并没有因时代的变迁而改变其古朴的原生态势。陈氏太极拳的发力方式也非常独特，即行家所说的旋转缠丝劲儿，它最大限度地发挥了人体中的潜能。缠丝是一种运动形式，运动形式就是第一建立这个运动体系，建立这个运动体系以后，缠丝螺旋的运动方法是一个运动体系，就丹田带动。首先呢，各个肢体做得准确，支持丹田，形成丹田的核心，一动全身都动，节节贯穿，一个关节一个关节贯穿起来，这是缠绕螺旋、缠丝的运动方式。起源于河南温县的陈氏太极拳，至今仍保持着几百年前最初的原生态样式。陈小旺，陈氏太极拳第19世掌门人，中国武术9段拳师。他自幼跟随父辈习练世代家传的陈氏太极拳，如今他已是誉满全球的国际太极拳大师。每年的春季，陈小旺都要带着他的洋弟子们回到家乡河南省温县的陈家沟寻宗拜祖，让弟子们感受太极之乡的人文气息。太极拳早已超越了单纯的搏击与竞技范畴。陈小旺为了能让洋弟子们更多地了解中国，他把练拳与书法有机地结合起来。要懂搏击的艺术，做一个全面的人才，不要当一介武夫。那么后来呢，我觉得书法也很有必要，是拿着笔在打拳。练拳的时候，不拿笔在写字，它一个道理。从阴阳哲学思想来说，我们打拳，清力为柔，发劲为刚。那么合着为阴，开着为阳。那书法呢，没重力为阴，没轻力为阳。陈小旺幽默地说：“他的字自成一家，是陈氏太极书法。”